那扰场是什么呢？那扰场 T369又是什么呢？扰场不是这个维度的东西，简单的解释，扰场应该讲它是基地台，另外一层讲法它属于暗物质的能量场。我们只是接通了暗物质的能量场给三维的这个空间来使用。所以扰场 T369就是透过扰场的这个理论所延伸出来的产品，是不是？是的。可以让我们应用在生活当中。对。可以如何应用在日常生活当中吗？ T369吊饰呢，你吊在身上，第一个是平衡身体的身心灵，当然第二个一些负能量不会上身上，第三个你挂在身上的话，尤其是年长者，男性挂一阵子之后，再挂几天，你会发现您上厕所的尿骚味会没有，还有一个老人味也会没有。maybe 你也可以放在汽车仪表板上，车子大概可以节油10个百分比。你挂在电风扇上这样吹，你家的气场也会改变。那扰场 T369针对人们这个部分有什么样的帮助呢？比如说现在的人的情绪上的调节啊，或者是要如何可以透过扰场 T369可以保持身心灵的平衡吗？我比较纵观的解释会比较清楚因为我们人类在三维过度的耗损的能量，所以已经能量不够了。那我们透过 T369 接通宇宙能量回来给我们人体这个肉身使用的时候，它属于平衡，把肉身的部分平衡。那你平衡的时候，你的身心灵也都会把它平衡回去。它不是干预，它是平衡器，只是因为你少了一个基地台，把能量场接下来用。那扰场这个功能呢，本身它是跟灵性比较有关，跟灵魂比较有关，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叫灵性科学。